陈平安与藕花福地的老道人相见论道，老道人带领陈平安游历了藕花福地的光阴长河。后来老道人将陈平安、裴钱和画卷中四人一起丢出了藕花福地。陈平安带着裴钱一路向北，并且开始教裴钱读书及做人的道理。不久后，藕花福地小道童现身，告知陈平安老道人的嘱托，陈平安成功召唤出魏县。之后陈平安遇到了被追杀的姚家众人。彰显我本领，从未得到老天的肯定，想来可能是我没荣幸，不愿去认定证明，黑夜何必去祈祷黎明，倔强是我的天性，心里有个声音很坚定，就如同天上星星，我们想做剑与长夜，不能停歇，心存荒野，我热气热血，我的世界飘起了雪，赤剑与长夜，不能停歇，心存荒野，我热气热血。前来第二季第二十五集，路在北宽，好看得很哦。双方依然在对峙，只是对峙的其中一方从姚家铁骑换成了从天而降的陈平安。先前杀伤姚家铁骑的是一名中年剑修和一位身材魁梧的纯粹武夫。中年剑修眼见拦路的陈平安，他停下了脚步。陈平安身后，姚家军的老将军捂着受伤的腹部，却始终神色自若，镇定异常。将军姓姚，祖上与东宝平州北边大黎王朝的姚氏可有关系？大黎王朝？不曾听说。不过我大权姚氏先祖的确来自东宝平州，具体是何处，先祖对此讳莫如深。当初命人撰写家谱时，只提到了龙姚二字出身，以及一些家乡的风土人情，而且明言不许后世子孙去东宝平州寻祖访宗。将军的先祖可曾提及什么街巷名字，或是一棵树荫茂盛的大柳树？没说什么街巷，也没什么柳树，只说故乡的槐花滋味不错。我大权姚氏祖宅大院就种有一棵千年老槐。我明白了。老将军似乎并不知道陈平安明白了什么，露出疑惑的神情。那位中年剑修似乎也在等什么消息，眼角余光一直飘忽不定。突然他仿佛得到了想要的答案。你们俩拉家常啊，聊完了没？聊完咱们就办正事儿。是有人花钱买凶杀人，你们收钱替人消灾？你话很多呀。不常见的，你们刚好碰上了。前方陈平安和两人对峙着，老将军身边的一位骁将来回看了他们几眼，有些摸不着头脑。他悄悄凑近了姚老将军。将军，以那名剑修展露出来的飞剑神通，不应该让我们放出讯号给三爷和九娘的呀。哼，我们既是目标之一，更是诱饵。
那朝廷之前秘密借调我们大半数军中修士去参与金皇府军和松针湖水神之争，是为了什么？这也算是幕后之人的阳谋了，既能让南边敌国内耗元气，也为我们这次遇袭埋下伏笔，这绝不是一个凡路马士可以做到的。敢问姚老将军，为何被这两人追杀？大概是沙场恩怨吧，这涉及到大权朝堂的密室丑闻，多说无益。其实姚家边军一向对历代刘氏皇帝忠心耿耿，远离庙堂纷争，不掺和任何风波。按照祖训家规，姚氏女子不外嫁氏族豪门，只与地方氏族通婚联姻。可是姚老将军的小女儿却与吏部尚书嫡子一见钟情，老人当时恪守家规，不赞同此事。不曾想那名大权王朝的头等世家子竟在姚氏祠堂外的大雪天里跪了一天一夜。姚老将军实在是没理由拆散这对鸳鸯，就答应了女儿与他的婚事。但是他这一辈人没有任何一人赴京参加婚宴，在那之后他女儿也再也没有回过娘家一次。可即便如此，不近人情依旧撇不清女子姓姚的事实。只是一次破例而已，十年后就带来了家族覆灭的隐患。先是去年姚老将军的那位尚书亲家被庙堂死对头的樊路马氏弹劾，然后又牵扯到大权王朝的储君之争，这下连远在南方边境的姚家铁骑都没办法置身事外。就在这时，建修突然发动了攻击，却被陈平安用痴心挡了下来。那名魁梧的武夫有些幸灾乐祸：“先生，您还不急吗？你试试此人深浅，就当陪他玩一会儿，我有自保的本事。”“好。”身披甘露甲的武夫对着陈平安就是一拳，而陈平安一手负后，在抵御飞剑的同时抬手轻轻一抓，那武夫的拳钢竟直接被他捏碎。先生，这人道行不算浅了，至于到底有多深，他突然加速前冲，眨眼之间就来到陈平安身前几步之处，出拳快若奔雷，陈平安却一拳挡下，紧接着变手为攻，把那人锤得倒飞出去。先生，这人他娘的到底是剑师还是横练体魄的外家拳宗师啊？这你还不许一个武学天才两者兼具啊？先生，你玩够了没有？咱们可别阴沟里翻船，这家伙不是一个人来的。是的，大权刘氏和姚老儿的香火情应该就这么点了，既然如此，那就可以开始起网了。片刻之后，剑修却收回了本命剑，猛然朝一侧狂奔而去，那名武夫二话不说也跟着他逃了。陈平安虽然不清楚两名刺客为何就此离去，但他没有阻拦，劫后余生的姚家铁骑更是面面相觑。派一武之后出去侦查情况，其余人就地休整。陈平安没有说话，默默走向魏县和裴前。老将军是欲言又止，但最后只对着陈平安遥遥抱拳，算是无声致谢。半炷香后，一支骑兵疾驰而至，二十几位炼气士和武道宗师众星拱月地护着一位身穿锦袍的男子，此人正是大权王朝的三皇子。姚老将军立刻起身相迎：“老将军有伤在身，不用多礼。姚氏之中祸事，归根结底还是因我和李希灵而起。这次我既然在边境，自然不会袖手旁观。”“殿下千金之躯，岂可轻易涉险？”“姚将军身为征南大将军，我大权正二品高官，出生入死几十年，难道就不值钱了？”“哎，殿下，来都来了，做也做了，姚将军的教训我也听过了，是不是可以打道回府？”
这些刺客未必没有后手。全凭殿下吩咐。那波人是？若非他们拖延时间，我们也撑不到现在。那人有些墨家游侠的风采。殿下不用多想，萍水相逢，咱们不用画蛇添足了。啊，好。三皇子从袖中掏出一只小瓷瓶，倒了一颗墨绿丹丸递给老将军。啊，这是皇宫里头珍藏的疗伤秘药，老将军吞下即可。多谢殿下。见姚老将军毫不犹豫地吞下丹丸，三皇子笑意更浓，他亲自搀扶老人坐马车离去了。山坡上，陈平安目送他们离去，他拿出自己那枚兵家甲丸递给魏仙。这是兵家甲丸，名为神人成露甲，灌入真气，身上就可以披挂甲胄，跟刚才那名武夫差不多。成露甲可以自行抵御刀剑和术法，对付剑修的本命飞剑非常有效。无功不受禄，回头等我立了功再拿不迟。好。他不要送我呗。陈平安根本没理他，收起了甲丸。此后在三人赶往边陲小镇的路上，魏宪难得多说了几句。公子是想做那道德圣人求三不朽？当然不是。那公子是想谋取大事争王争霸？就我？那就是独善其身，正道长生。你们这些做什么？魏宪突然就不说话了，三人就此沉默。进入边陲小镇之前，三人经过一座孤零零的客栈，陈平安决定去添些酒。客栈外边趴着一只瘦狗，对着他们呲牙咧嘴吼叫起来。一个小瘸子拎着刀跑出了客栈，用刀尖指着那条狗：再让我取你狗头！哎，客官别怕，咱们这儿可不是黑店，保证是清白人家做的正经买卖。老板娘，来客人了，快点抹干净桌子，有你最喜欢的俊俏公子哥，还是读书人。哎，客官们，里边坐啊！咱们这儿有老板娘祖传的青梅酒，还有我师父最拿手的烤全羊，千里别境，独此一家，别无分店。哎呦，几位客官快进来！呀，这位公子长得好生俊俏啊。掌柜的，我要买三五斤酒，不吃饭不住宿，买了酒就走。听伙计说这儿有祖传的青梅酒，不知道是怎么个价格。公子这么急匆匆去那座胡儿镇？哎，我真不是为了招揽生意才吓唬公子，那儿经常啊闹鬼闹妖，好些商贾和旅人都遭了祸。所以啊，公子你还是在咱们客栈住下，青梅酒要几壶有几壶，再来一头烤全羊，吃饱喝足啊，晚上就住咱们这儿。到时候今儿我亲自给公子端洗脚水去。魏宪，能喝酒吗？烤全羊啊。海量。老板娘，住就不住了，但是可以在客栈吃顿饭，除了饭桌上喝的酒啊，额外再给我备好五斤青梅酒，我要带走。好嘞。小瘸子，给你老驼子师傅挑一头羊去，记得肥瘦得当，用点心。三人落座刚好空着一条长凳，姚九娘便去柜台那边拿了几碟子碎嘴吃食放在桌上，坐在了陈平安的对面。做这么精致年轻公子哥都没往老娘胸前瞟一眼，我就不信天底下还有不吃腥的猫。哎呦，咱们先喝点小酒，我陪着公子慢慢喝，等到烤全羊上桌呀，正喝得舒爽，再撕下金黄油油的羊腿，那滋味真是绝了。好。姚九娘去拿了一坛酒和四只大白碗，倒酒入碗。咱这祖传的青梅酒分半年酿、三年酿和五年酿，曾经啊有位游历到这儿的京城豪侠，喝了酒以后都伸出大拇指说大全京城都不曾有此美酒，他喝的呀还是最差的半年酿呢。京城来的人还只喝半年酿啊？那位豪侠起初只是为了尝个滋味，后来啊便与你家公子一样买走了好几斤五年酿的青梅酒呢。哦，原来是这样啊。
大权精神人士可真不好爽，买点酒水而已，还要先尝过再说。不如我爹要买就直接买最贵的五年酿。陈平安是一个板栗敲过去，打得裴钱双手抱头，他又将裴钱身前那一大碗青梅酒挪给了魏县。我就不能喝一小口吗？走了这么远的路，我口渴，嗓子也要冒烟了。谁跟你说喝酒解渴的？等会儿自己跟老板娘要碗水去。哼！裴钱看也不看姚九娘，姚九娘却不以为意，起身去端了一碗茶水过来，轻轻放在裴钱身前。哎呀，喝吧，不收钱。陈平安和魏宪对视一眼，叹了口气。这位掌柜也不是省油的灯，喜欢记仇。刚才他仗着赔钱看不出来，偷偷朝茶水里吐了口吐沫。不过这青梅酒倒是一绝，等会儿啊一定要装满养间葫芦，让魏县也带上几坛。既然敢说海量，一定是爱酒之人了。掌柜的，可曾听说姚家边军？那当然了，边境混饭吃的，谁不知道姚家铁骑的威名？不过这些当兵打仗的，我都不敢靠近，总觉得他们身上带着杀气。姚家边军口碑很好。我在这边开客栈十来年了，倒是没听过什么姚家人欺负谁的传闻，听得最多的就是姚家谁谁谁又立了大功，得了朝廷封赏，升了大官，谁谁谁啊战死在南边的北境国哪里了。边军既不扰民也不仰望，摆明了是要跟皇帝表态，没有藩镇割据的念头，这是明智之举。不然一榻之外皆是他乡的皇帝，哪敢放心啊。嗯，这位大爷你说的啥？马天所至，这是国土。这酒好喝。不是自称海量的吗？说过了豪言壮语就醉成一滩烂泥了。哎呀，这下子不住客栈也得住了。陈平安要了三间房，把魏县送了进去。刚出房门，楼下来了位胡子拉碴的客人，约莫30岁的样子，穿着件青衫长袍。他没要任何吃食，只是嗤笑着望向柜台那边冷着脸的姚九娘。九娘，我不嫌弃你是寡妇又有孩子，真的。哪有这么跟女人说话的？这哪里是什么情话呀？分明是往那老板娘心窝上捅刀子。信不信我去羊圈拿一簸箕羊粪过来倒在你头上。九娘，你怎能如此绝情？这让我怎么活呀？我不就是穷吗？可是文章曾命达，读书人不穷不行啊，不然写不出妙笔生花的千古文章啊。我呸，千古文章你大爷，就你那些大油诗，我一个没念过书的听着都觉得恶心人。哎，九娘，你是不是怕耽误我的锦绣前程才不愿跟我在一起的？没关系的，世俗眼光我并不在意。小瘸子，老驼背，动刀子，谁能砍死他我给他10两银子。老驼背没动作，小瘸子已经撒腿狂奔去灶房拿刀了。那青山男子站起身，正了正衣襟，然后飞快转身一溜烟跑了。陈平安返回自己屋子，关上门，拿出了第二幅画卷放在桌上。这一幅是五疯子朱脸。客栈外边邋遢落魄的青山男子没有走远，就蹲在门口，身边趴着那条瘦狗。哎，我活得比你还不如啊，让我吟诗一首。算了，没关系，文章天成，妙手偶得，不用强求。客栈一楼，书生钟馗正坐在门槛上逗狗，老板娘姚九娘则在柜台旁边算账。驼背老人三爷瞥了眼门外，叼着烟杆来到柜台这边。那个落魄书生可不简单呐。哎呦，三爷，你都唠叨过多少回了，我心里有数，不会当真惹火他。嗯，
要是真喜欢了，改嫁便是。要是你爹不答应，回头我给你撑腰。三爷，你瞎说什么呢？我怎么会喜欢他？不挺好吗？虽然不晓得来历跟脚，可我都看不出深浅的年轻人在大权边境能有几个呀？刮干净了胡子，说不定模样还是能凑合一下地。能有几个？三爷，楼上穿白袍子挂红葫芦的年轻外乡客人，连同他的贴身护从，瞧出来高低深浅没？没吧？店里店外这不就一下子三个了？好心当作驴肝肺，活该守寡这么多年。不管如何，你可别擅作主张给人下药。上回那俩游侠给你剥光了衣服，连夜丢到胡儿镇大门口，好好两个大老爷们给你害得变成了黄花闺女似的，差点上吊呢。又不是恶贯满盈的主，我给人家下药做什么呀？我倒是怕你呀给那后生下药迷倒后为所欲为。去去去，狗嘴里吐不出象牙。你去问问门外那条旺财，他能吐出来象牙不？我又不是狗，跟旺财可聊不上天，不像你。以后谁看上你啊，他家老祖宗的棺材板都要压不住了。行了，好话不说两回，最后跟你唠叨一次。我觉得呀，你落魄书生，人除了穷点、丑了点、嘴巴贱了一点、为人没个正形了一点，其实都还可以的，好歹是个青壮汉。滚！三爷脸色如常，转身就走。姚九娘转身到灶房，拎了块巴掌大小的干肉，又拿了一小壶半年酿的青梅酒，走到客栈外，看到那个蹲在狗旁的落魄青山男子钟馗。喂，嗯，一两银子记账上了，不是白送你的。哎呀，旺财呀，你知道这叫什么吗？这就叫最难消受美人恩啊。哎，说了你也不懂，来吃肉。哎呀，这要是刮了胡子还了得。此时客栈楼上，陈平安一口气往画卷中砸下12颗古玉钱，依旧没能让珠帘现身，只剩6颗古玉钱了，再往里头丢，自己可就真要倾家荡产了。其余两幅魔教卢白像，还有藕花福地历史上的唯一一位女子剑仙随右边，不知又得掏出多少颗来。陈平安有些无奈，收起画卷藏入飞剑事物当中，打开门下楼去喝酒解闷。姚家边君既然在边关名声这么大，老板娘知道姚家如今有哪些大人物吗？与你说些也无妨，好让你们这些南边蛮子呀晓得我们大权边君的厉害。那位半辈子都在马背上的姚老将军啊，是咱们大权的征字头大将军之一，膝下有3儿2女。好福气。哎，可惜呀，儿子死了2个，女儿死了1个。年纪最小的女儿嫁去了京城，难得的好人家，都说是天作之合，神仙姻缘。孙子孙女儿一大把，最有出息的呀有2个。孙子呢叫姚先知，听说10岁就入伍了。孙女儿啊叫姚领之，更了不得，习武天赋好到呀整个边境都听说了。怎么都以之字结尾？之字辈儿吗？定辈分那个字不应该在中间吗？难道你们大权不一样？我哪晓得那富贵姚家的祖宗规矩，还不许有钱人有点怪癖呀。姚家铁骑名声这么大，在你们大权肯定有不少眼红的人吧？你问我，我问谁去？问皇帝陛下吗？那也得皇帝老儿瞧得上我的姿色，纳我入宫。岁数大就大了，好歹啊是当皇帝的，说不定床架子都是金子做的呢。唉，人间路窄酒杯宽，九娘我陪公子走一个。这句话我得记下来，说得好，走一个。陈平安和姚九娘在酒桌上相谈甚欢，门槛那边坐着的钟馗偷偷望着他俩，满脸幽怨。哼，也不见对我有这么好。二狗不挡道，
谁呀？为首的壮汉踹了钟馗一脚，身后跟着两名腰间挎刀的男子先后走入大堂。壮汉径直走向姚九娘，抢过她身前那只酒碗，倒了碗青梅酒。这酒不对劲，酒里有毒。马平，你脑子里进水了吧？开个玩笑而已嘛，咋还骂是人了呢？哎，听说镇里边又闹鬼了，这次是谁魔怔了？真他娘的邪性，以往都是祸害外乡人，这次竟然是小镇自己人遭了毒手。哦，谁呀？只有一条胳膊的刘老爷知道，开纸钱铺子的，经常帮人看风水的那个糟老头，彻底疯了。就这天气，大白天不穿衣服在大街上瞎跑，还说自己太热。竟有此事，哥几个只好把他锁起来，没几天就一屋子屎尿，臭气熏天，今儿才清醒一点，总算不念叨那些怪话。兄弟们这不就想着赶紧过来，跟九娘你讨要几碗青梅酒，照照阳气，冲一冲晦气。这小手，九娘啊，你觉得我这个人咋样啊？挣钱不少，家世清白，还练过武，有一身子使不完的气力，你就不心动？说这些干什么？来来来，多喝点。我们上楼睡觉去，明儿再回胡儿镇。老板娘，此人是？这个马平啊，是胡儿镇的捕头，经常来客栈混吃混喝，我只能花钱买个平安，不然还能咋样？花钱买个平安，买个平安。哎呦，我不行了，我要笑死了。什么时候跑来偷听呢？先前在楼上说肚子疼，现在疼不疼？肚子不疼了，耳朵疼。这个贼兮兮的枯瘦小女孩在笑什么？老板娘，我们也上楼去了，走。夕阳西下，一位英姿飒爽的豆蔻少女步入客栈。她是姚九娘的女儿姚领之。爷爷要我告诉你，最近别开客栈了，这里不安生。嘘，领之，我在这边待习惯了。不知好歹。要不要喝点青梅酒？喝酒？我可不是你客栈里的酒客。哎呦，领之，给我一间屋子。我明天再走，你仔细考虑。客房内，陈平安又往画卷中丢了三颗古玉钱，终于猪脸弯腰弓背，脸上带着慈祥的笑意，从画卷中蹒跚走出，似乎与传闻中走火入魔的武疯子完全不像。猪脸转身摸向画卷，却摸了一个空。果然如此，少爷，这就是你们浩然天下的仙家术法吗？算是。如今到了少爷的家乡，光是适应这座浩然天下的气机流转，就得花费好些天。想要恢复到生前的巅峰修为，就更不好说了。按照少爷这里的说法，我目前应该是纯粹武夫的第六境。不过我有一种感觉，除了七境这道大门槛，之后成为八境、九境武夫，反而不是大问题。我愿意为公子效忠卖命30年，希望公子在那之后能够给我一个自由之身，如何？我并不知道如何恢复你的自由之身。朱脸愕然，盯着那幅画卷，陷入沉默。这时，裴潜也来到房间里。一见到朱脸，他马上躲到陈平安身后。小丫头根骨真好，是少爷的闺女。嗯。找我有事？没。少爷，可以住处？
出了门右手边第二间就是了。不过魏县住在那边，你要是不愿意与人同住啊，我帮你再要一间屋子。行走江湖没这些讲究，少爷先选了那个南院开国皇帝。嗯，你们两个可别有什么意气之争。万人敌魏县，我仰慕得很，敬他酒还来不及，岂会惹他不高兴。敢问少爷为我花了多少钱？17个谷雨钱。哦，让少爷破费了。魏县每天板着脸你都不怕，朱脸这么和和气气你反而这么怕？就是怕。别胡思乱想啊，赶紧回去看书。哎，陈平安已经没心思去翻剩余的两幅画卷了，他觉得赔钱对魏县朱脸两人的观感半点没错。魏县看人的眼神是从高处往低处，毕竟是青史留名的一国之君，而朱脸看人的眼光则像是活人在看待死人，眼神晦暗，悠悠如深潭，他脸上挂着的笑意更别当真。夜幕降临，姚九娘和三爷在一楼给众人准备晚饭，突然本来在客栈外挂灯笼的小瘸子颠簸地跑进大堂。老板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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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好了，外面来了个骑马的官爷，说要清场，等会儿会有大批达官贵人过来。马平在内的三位胡儿镇捕快一听说是齐军经过，骂骂咧咧地离开了屋子。我去说一声好了，咱们开门迎客，那里还分贵贱。好，劳烦三爷。小瘸子，你通知客人先回房间待着，暂时不要出来。九娘，我暂时充当账房先生，在这里陪着你。哎，也好。片刻之后，三爷返回客栈，身后跟着一行人，为首是一名身穿大红蟒衣的中年宦官，正是大权王朝的守公怀李李。他跟银甲武将许青州和高官仙师徐同在一桌坐下，其余护从坐了两桌。客栈外候着整整700-800金骑和10数辆关押着囚犯的马车。老板娘，先上几杯酒，饭菜赶紧跟上。来嘞，客官。护从中有一位貌不起眼的年轻人，名为高树义，正看着姚九娘笑。老板娘，老板你亲自给兄弟们倒完酒，听说青梅酒是你祖传的法子，由你亲手酿造，当然要亲自倒酒才行啊，对不对？对，就是老板娘亲手给倒酒啊。好的，官人。九娘今天身体不适，我来给贵客们倒酒，行不行？兄弟们，你们说行不行啊？不行，不行，肯定不行。不行，怎么办啊？不然还是让老板娘亲自倒酒。倒个酒而已，又不用你的九娘陪咱们去挂甲军阵，对吧？啊，是啊。不行。姚领之忽然从二楼现身。为何呀？这里是姚家的地盘。可整个大权王朝都是我家的地盘，怎么办？难道你们姚家要造反啊？领之，退回房间去。哎呦，九娘这就给公子倒酒。你这跟酒楼的卖相女子有什么区别？哎呦，怎么，你们是母女啊？一起来吧，怎么样啊？我觉得不怎么样。哦，你算哪根葱啊？你又算哪根葱啊？嘿。得嘞，今儿晚上一个个跟我过不去是吧？啊，不愿意清场的客栈，不愿意倒酒的老板娘，口出狂言的姚家娘们儿，穿了个白袍就以为自己是剑仙的外乡人，套了块绿布就觉得自己是儒家圣贤的读书人。哎呀，行，没关系，你俩今晚可以尝试着救一救姚家，如果我心情好了，说不定可以帮着把姚家拉出火坑。钟馗，此事与你无关，
我也知道你会一些本事，所以接下来你能走就走，别管我们了。九娘，我老板娘，先前你有句话怎么说来着？什么？人间路窄酒杯宽，路窄，所以会遇到与那片槐叶有关的姚家人；路窄，所以也会遇到这些恨不得其他人都走死路上的家伙。可是没关系，这儿的青梅酒好喝。今天要麻烦四位了。众目睽睽之下，二楼陈平安身后的那间屋子先后走出四人，正是被他从画卷中请出的魏宪、朱脸、隋右边和卢白相。不需客气。南院国开国皇帝魏宪率先走出。少爷这话多余了。五疯子朱脸随后弯腰走出，站在陈平安另一边，双手负后。之后一位背负痴心长剑的绝色女子站在魏宪身旁，正是藕花福地的女子剑仙随右边。谢过公子接见。最后是身材魁梧的魔教开山之祖卢白相，他双手拄刀站在朱脸身侧。主公，这刀不错，挺雪，名字也好。爹，我呢？回屋子读书。哦。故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哎呀，仗着人多吓唬我。欺负老板娘一个妇道人家，不厚道吧？老板娘，出来做生意给客人倒几杯酒，怎么就欺负你了啊？扪心自问。这话要是书院楚老父子说出口，我肯定得好好掂量掂量。至于你，配吗？道理就是道理，还分谁说出口？你不就是欺软怕硬吗？相信只要是拳头比你硬的，有没有道理你都会听吗？嗯，这些话我听进去了，确实有道理，那就比一比谁的拳头更硬啊。我倒要看看，在大权境内，有几人敢跟我掰手腕的？陈公子别冲动，这些人是奉命出京，有圣旨在身的。你要是先动手，有理也说不清了。闭嘴！一个破鞋寡妇有什么资格插话？知道我是谁吗？姚氏九娘，暗中勾结他国江湖人士，试图劫下囚车，罪大恶极。嘿。你个小王八蛋，到底是谁？我，小王八蛋。按照这位姚夫人的说法，高士珍就是老王八蛋了。你说好笑不好笑？回家呀，我一定要把这个笑话说给高士珍听。升国公高士珍。高士珍是大权王朝寿国仅存的国公爷，深得当今陛下倚重。这个不可一世的年轻人，看来就是小国公爷高树义了。这家伙在京城是出了名的跋扈王孙。哼，那我真得领教领教。陈平安从二楼瞬间来到了高树义身前，高树义察觉到不妙，正要后退，但肩膀已经给陈平安抓住了。大胆！徐桐和许清州刚起身，就被隋右边和卢白相用刀剑控制住了。魏宪闪身奔到屋外，朱脸则蹲在栏杆上，笑眯眯盯上了最镇定的李李。你们姚家真要造反啊？我就是个过路人，你这么喜欢招惹我，那么宰掉你后，我往北晋国一逃就是了。至于姚家不姚家的，你们爱怎么泼脏水，我可管不着。有本事你就杀了我嘛！你知不知道，我看上那对母女是他们的幸运，否则姚氏被抄家之后，他们很快就要被送到教坊司，成为人尽可夫的官妓。到时候你倒是也可以找点滋味。高树义被打得当场晕厥过去，口吐白沫，身上那块护身符玉佩出现一条条裂缝。年轻人。差不多就可以了。
陈平安没有收手，直接出拳将玉佩打碎。高树义清醒过来，满脸涨红，眼眶布满血丝，脸色狰狞。公子何时好，一定要你和姚家一起死无葬身之地。放肆！李李双指并拢，在桌上一抹，一双筷子直插陈平安，初一十五瞬间掠出养剑壶，分别击碎筷子。陈平安第三拳打得高树义整个人倒飞出去，摔在一名年轻人身边。死了，就这样被你打死了。圣故宫一定会疯的，皇帝陛下也一定会龙颜大怒，姚氏完了。知道姚老将军为什么会差点死于刺杀吗？因为你们太好说话了，明摆着有人觉得哪怕是老将军死了，所有姚氏子弟也会不敢怒不敢言。钟馗拍了拍姚九娘的肩膀，虽然背对着陈平安，但他的声音却坚实地传到了陈平安的心间。你只管杀，我管埋。陈平安对于钟馗的言语将信将疑，至于钟馗是不是来自某座儒家书院，陈平安倾向于不是，因为在他的印象中，书院的贤人君子除非涉及一国正统，否则不愿意也不可以随便插手世俗王朝的家务事。不管如何，钟馗的好意陈平安还是心领了。现在陈平安最忌讳的是那名身穿大红蟒袍的宫中宦官。客栈外，许多炼器士飘掠而来，落在一名年轻人身旁，迅速撒开阵型的数百旌旗，将客栈围困的水泄不通。这年轻人便是大权王朝三皇子刘茂。此时刘茂直勾勾地盯着陈平安。好大的胆子，居然打死本皇子的伴读。既然想要救姚氏，为何还要执意杀死申国公之子？为何不等客栈信鸽将消息传递给姚氏，让姚老将军出面解决此事？杀了高树义还有商量的余地吗？话里有话呀。哼，你难道是要逼着姚氏造反？只会逞一时之快意恩仇，当真是江湖豪杰吗？果然是想挑拨离间。公子，是放人还是杀人呢？别放走一个人，但是他们只要不靠近大门就别管。殿下，这就是一帮不知好歹的玩意儿，恳请殿下允许老奴与许将军和徐先生出手拿下这波北境贼子。剑修又如何，不过是多出一两把飞剑的废物而已。九娘，事已至此，反正已经不可能更加糟糕，还不如静观其变，这会儿你说什么都毫无意义了。哼，这个姓钟的这辈子就这句话还有些道理。已经是个瘸子了，还想要再变成哑巴？瘸腿少年噤若寒蝉，立即闭嘴。客栈之内，陈平安在内的五人都是纯粹武夫，本就擅长近身厮杀，而对方除了武将许青州、莽夫宦官和徐桐都是炼器师，又有两桌属于他们自己人的年轻护从只会束手束脚。陈公子，你不要再杀人了，不然我们姚家会被你害死的。臭丫头，闭上你的臭嘴，再敢对我爹指手画脚，我就用我爹教我的绝世剑术戳死你。爹，书读完一遍了咋办啊？再读一遍？再敢瞎喊，以后就不是让你读书，是让你吃书了。好嘞爹，都听你的。在赔钱关上门的一瞬间，敌我双方所有人几乎同时出手，双方在一楼打的是如火如荼，两桌护从已经躲到了楼梯口，甚至客栈内这场乱战他们连插手的资格都没有。朱脸始终默默蹲在二楼栏杆上。场上李李的阴神与阳神同时出鞘，陈平安不但一拳被阻，心口处还被李李的阴神一臂刺穿。
陈平安一跺脚，魂魄分离，出现了三个陈平安，一魂一魄两个陈平安再度以神人擂鼓式笔直而去。陈平安一拳击中宦官后，瞬间又是十数拳，拳拳到肉。拳毕，魂魄两位陈平安重新归位。在这期间，飞剑初一和十五各自盯上了宦官的阴神和阳神。我从未见过能够把一种拳架打得这么行云流水的纯粹武夫。李李见躲不开这一拳，便用自己的阳神抵挡，这才暂时免去了肉身之伤。接着他不仅操纵阴神困住飞剑十五，还再次以挖心手段五指如钩探入陈平安的心田。幸好有法袍经理护体，陈平安的魂魄不至于一下被打得溃散，可虽然护住了心田，经理却因此被牵制住了。李李一掌直击陈平安，陈平安整个人横滑出去，鲜血直流。我也有一拳，就当是我大权王朝的待客礼数了。哼！你这两柄飞剑倒是跟姚氏一般忠心，可惜你们貌似不是本命之物，威力大减。若是能够抹掉你们的灵性，说不定可以为我所用，可谓是意外之喜。宦官李李的阴神刹那之间生出三头六臂，三头变成了大然壮汉、文雅儒将和一位木讷老者，三双手臂分别持有一对铁锏、双斧和一杆铁枪。怎么，就这么点伎俩？李李将手心符箓狠狠钉入陈平安的心口，经理只挡住了大半，人有小半渗入心田，此痛苦无异于剖心。李李眼角余光瞥了眼一直蹲在二楼栏杆上的竹帘，陈平安抓住机会换气，但这一举动被李李瞬间察觉，阴神挥动六条胳膊的五件兵器朝着陈平安当头砸下。哼，垂死挣扎，你这次可要赌输了。该死，原来你小子根本就没有换气，只是诱骗我靠近而已。可是有何意义？冒冒失失为姚氏出头，我看你是出身太高，又有高手护从，这辈子一直顺风顺水，所以不知天高地厚。陈平安十拳神人擂鼓式之后，阴神烟消云散，而经理法袍也出现一条条破碎的划痕，暂时无法复原。只可惜你是纯粹武夫，这意味着与桐叶州玉龟宗没什么关系，不然我还真不敢杀你。你这两句分身不精打，才十七八拳就碎了，比不得丁英。然后呢？然后我只有第三次出拳就可以跟你换命了，你怕不怕？怎么，要玉石俱焚吗？李李一挥手，客栈大门砰然关上，他伸手附在丹田外的腹部，开始大口呼吸，每一次吐纳都会有猩红的气息喷吐而出。哈！双方不断出拳，陈平安挨了几拳后，身上的几处骨头都碎裂了。李李伤势更重，他脸上出现了异象，有的地方高高鼓胀，有的地方凹陷下去，仿佛这张脸皮是假的。而那颗半截金丹碎裂了外边一层，珠帘脚下的栏杆突然粉碎，他整个人落在一楼，速度可谓是风驰电掣。来到李李身侧，一只手如闪电般抽出，以手刀的姿势从李李的脖子插入，一穿而过。可本该必死无疑的李李依旧对着陈平安出拳，一拳过后，陈平安双耳淌血如泉涌，而珠帘轰然倒飞出去，直接砸穿远处的墙壁，摔在外边。客栈内，徐桐和许清州、隋幼边和卢白象双方各自停手，
因为宦官李李的变化实在太过于匪夷所思了。他们在隐约之间凭借敏锐的直觉都将李李视为了最大的敌人。就在此时，九娘、老驼背、小瘸子、二楼的姚领之莫名其妙瘫软在地，而那信中的落魄书生不知何时出现在了李李身后，一手负后，一手双指夹住一颗猩红丹丸，低头凝视。怪不得，钟馗微微加重力道，将这颗货真价实的金丹捏碎了。陈平安是一拳砸在已死宦官的胸口，自己的手骨也碎了大片。这位小兄弟，你不知道疼吗？明知故问。你知不知道自己的对手是什么人？身前无人。你叫什么名字？切，不说拉倒。小丫头，快来看你爹。啥？看你爹？哎呦，还挺会捡软柿子捏呀。该不是死了吧？哎，英年早逝，令人扼腕痛惜呀。啊，我看看。哎，你干嘛咒我爹死？你爹才死了呢。我爹是早早死了呀，每年清明节都需要去上坟的。为了姚家差点死在这里，不后怕？不是为了姚家。哎呀，姚政和另外一位皇子殿下的人马也快到了，接下来交给我处理，你安心养伤便是。好。爹，等等我。哎呀，今夜过后就没办法在这边蹭吃蹭喝了，真烦人。接下来钟馗的阴神阳神各自出窍，一个化作腰间悬挂玉佩的书生一巴掌把那个被李李称为殿下的打得空中翻滚好几圈，一个化为仗剑书生找到了百里外的另一个大权皇子殿下，一脚踹翻在地，对着那张脸就是一顿猛踩。这世间万鬼见他钟馗都要磕头的。两天后的正午时分，陈平安走出房门询问朱脸关于钟馗的事情。那个大夫书院的君子一出手就镇住了三方人马，门外那位皇子殿下马上就带人离开了，只带走了高树义的尸体。至于御马监掌印太监的那具尸体，提都没敢提。另外那位年长一些的皇子殿下根本就没敢来，掉头走了。这么厉害？哼，等到客栈老板娘那些人醒来，这位君子就编了个理由，说公子你大杀四方以全夫人，又有另外那位皇子插手其中，便大事化了。君子啊，就继续留在这边蹭吃蹭喝。如果浩然天下都是这样的读书人，那也太有趣了。九娘他们至今还被蒙在鼓里，这也行？这位书院君子肯定跟三方打了招呼，不许泄露身份，故意隐瞒了客栈众人。赔钱呢？跟人借了些铜钱，在胡儿镇那边快活着呢。陈平安下楼径直走向钟馗，与他一起坐在门槛上。来一口不？不喝，不是九娘亲手递给我的酒水没滋味。当时高书义他们押送的犯人是南边北晋国什么人？好像是松针湖水神庙的余孽，以及正统山神金皇府君和他妻子的门客，反正是鹬蚌相争，渔翁得利，给那位大权王朝的三皇子殿下一网打尽了。如果不是你横插一脚，恐怕好些个姚家人都要入狱。不过你放心，我答应过你，烂摊子我来收拾，不用担心大权王朝视你为敌。不过三皇子殿下也好，申国公府也罢，对你心怀恨意我可拦不住啊。你要是连这些都应付不了。应付这些还好，我相信这个大权王朝
不太可能出现第二个李李了。执子之心如此纯粹，寒流像孤单的姊妹，穿越过人世间的喜悲，拼满腔无畏滚烫热血，一步步勇敢突围，与昨日道一声再会。星光，告别一段过往，美好遗憾，痛与乐各参半，曾经有多为难，也都笑着原谅。一路上多少风景几共享豪情万丈，拼满腔无畏滚烫热血，一步步勇敢突围，与明日道一声心灰。当和往事散场，莺飞草长，少年别来无恙，皎洁的白月光散落满天星光，皎洁的白月光散落满天星光。